认识动物。大家好啊，我是动物小记者 Turtle。听讲香港动植物公园里面的白面真面猴生了 BB，所以我专程带大家来探访他们一家。咦，前面有两只马骝仔，不知道是不是他们呢？请问两位怎么称呼呢？我就是白面真面猴了。我也是白面真面猴。好嘢，找到他们了。咦，咪住，你两个都不同样，怎会两位都是白面真面猴啊？我们真是白面真面猴来的。点解嘅？不如你哋介绍一下自己俾大家认识啦。大家好，我系雄性嘅白面真面猴 Charlie。我哋系佢太太，我哋系属于哺乳类灵长目真面猴科。我哋白面真面猴系雌雄异色，即系男仔女仔咧系唔同色嘅，雄性全身都系黑色，得块面系白色噶咋。我哋雌性模式是棕色，块面白色冇咁明显，只是有两条白色的垂直线，而雄性体型就比较大。雌雄异色在灵长目是很少见的。哦，原来是咁。咦，你哋条尾都好粗喎，同一般马骝仔唔同嘅。我哋全身嘅毛发又长又密，条尾啲毛比其他部位嘅毛发为长而且蓬松，同一般嘅马骝仔好唔同。虽然我哋条尾冇缠绕能力，但跳跃嗰阵我哋会用条尾嚟平衡，所以一样都好重要噶。Charlie 啊，可唔可以话俾观众知你哋平时食啲乜嘢噶？我哋平时都系食果实、蜜糖、花朵同小昆虫，几硬嘅果仁我哋都咬得开，咬咬咬，好味道。你哋咁特别，原居地喺边噶？我哋原居喺巴西同委内瑞拉一带嘅低地常绿雨林入边，南美人仲会叫我哋做飞猴。点解？系因为我哋身手灵活，跳跃力好强，可以响相距十米嘅树枝之间跳嚟跳去，好似识飞咁。飞！喂 ，Charlie， 未做完专访噶，快啲落翻嚟啦！咁你住咗喺香港动植物公园几耐啊？我原先响新加坡动物园住嘅。在2018年就来了香港动植物公园，还被我找到合适的伴侣，现在还做了老豆。哇，好幸福啊。你现在有多少个小朋友啊？两个啊，大的已经开始独立，而小的那个就还好像妈咪，还好怕丑躲在妈咪肚下面。咦，妈咪还会背着他们吃东西，背着他们跳来跳去，好犀利啊。在真面猴科里面，妈咪主要负责臭 B，B 由出世到一个月都时刻依附在妈咪的大髀上面。到了五个月期间就会转移到妈咪的背侧位置，而且会开始自己四围走，尝试独立。真是世上只有妈妈好。其实我都会帮手照顾下 B 的，等他们大个啲，我就会带他们一起飞了。飞天猴子，一飞冲天。喂，等埋我啊！各位观众记得嚟香港动植物公园探下白面真面猴一家啦，拜拜。